而说到要怎么选股，除了我们非凡商业周刊带大家抢先卡位高值利率个股之外，产业方面或许能够稍稍留意一下汽车零组件，因为在美国前2天最新公布了汽车的销售数据。其实原本市场以为受到电动车的冲击，恐怕传统车的销量不会太好看，但是没想到虽然比往年有稍稍见到衰退，但是其实这个销量还是相当惊人的。就带大家来看一下，这个是美国汽车零售的年成长率，其中可以观察到，在2017年呢是呈现小幅度衰退1.8%的，但是呢，其实看到先前都是连年成长，到2017年是呈现上下衰退的。原本这个数据有让市场上很担心，但是观察一下这个内涵，其实它销售的车辆呢数量还是有达到1720万辆。虽然这个成长率下滑了1.8%，是从金融危机以来的首见，但是它的销量还是维持在历史的高点，因为连续3年都突破了1700万辆，所以这个数据是不是看看就好，不用太过担心呢？那另外一方面，其实可以观察到，不只是在美国的销量还是有维持在历史高点，其实在全球的汽车销量也是年年成长哦。就带大家来看一下，这是全球的汽车销量，其中这包含了不管是汽车，不管是卡车，那他们的每年的销量呢，看到了到2017年都还有创下新高的表现，预估会达到了9005万辆，可能首度突破9000万辆哦。所以是不是代表着传统车的需求是依然强劲？所以在这里还是可以持续来观察一下相关的汽车市场。但是也在看到，对于汽车业最直接的动能，就是最近严重摧残美国的暴风雪，对于道路、对于机器、对汽车都造成不小的损害。那么可想而知，换零件的需求也势必节节攀升，汽车零件厂就将会是少数的酷寒受惠股哦。其中带大家来看一下，看到最近的美东，尤其看到乔治亚州的大雪纷飞，美东迎来了炸弹气旋，而且有各地面呢都面临数十年来冬季最强的暴风雪。所以在这里，台湾厂商能不能够吃香喝辣，就要持续来观察一下。因为国外的分析师有表示说，因为这一波的寒流呢来袭，有可能会造成一些汽车零件的损坏、冻坏啦，或者是发生了意外事故，都得要换零件。所以相关的汽车零件商渴望能够受惠。为什么台湾有没有机会能够吃香喝辣，就要看到这里了。其中可以观察到，台湾汽车的零件出口呢，其中看到美国是占44%，是占我们的出口第1名哦。所以在这里呢，这一次的暴风雪造成了一些换零件潮的情况之下，台湾的厂商也渴望能够受惠。所以我们帮大家列出来有非常多的代表厂商，其中观察一下轮胎方面就是振兴、建大，还有像是钣金方面有东洋、瑞利跟耿鼎，还有车灯方面则是提维西跟大益，这些个股呢都有出口到国外的，提供给您参考。